他红过张国荣，赛过张学友，35岁早逝，周润发、梅艳芳为其扶灵。提到华语乐坛的天王巨星，大家会说到张国荣、张学友、谭咏麟、黄家驹等人，但是还有一个人不应该被忘却，他就是陈百强，香港第一代偶像歌手，成名时间可是比张国荣、谭咏麟跟四大天王都早。一首《偏偏喜欢你》，笔者听了20多年。陈百强1958年出生于香港，自小就受父影响，喜欢音乐，参加音乐活动，学习乐器。因为沉迷，所以学习不怎么好，中学毕业就辍学在家，去电台演唱英文歌，后被父亲送往美国一所音乐学院进修。1977年返港，用一首叫 The Rocky Road 的英文歌获得了香港流行歌曲创作邀请赛季军，被无限看上，成为签约歌手。1979年加盟百代唱片，唱片开启歌唱生涯，推出专辑。陈百强的歌不知道怎么去形容，也许唱功不是最好，但是充满了贵气，非常脱俗。个人的第一张专辑《眼泪为你流》推出后就大受欢迎，从百代转投华纳后，推出的《几分钟的约会》、《有了你》、《倾诉》及《偏偏喜欢你》等歌曲轻松获得香港十大中文金曲以及十大劲歌金曲奖，可谓荣耀满身，更是得到象征香港乐坛最高荣耀的金钟奖，成为全香港第一歌神。他的辉煌一直持续到上世纪80年代中后期，主要对手谭校长、张国荣先后退出歌坛，刘德华、张学友等四大天王开始崛起，陈百强风光不再。关于陈百强跟张国荣不和的传闻曾经也是一大新闻，原本两人是好朋友，由于竞争的关系吧，加上刚开始陈百强的风头一直盖过张国荣，不仅是唱歌就是演戏，陈百强也是演主角，张国荣演配角。张国荣曾亲口承认，有一次他们两个一起去 disco 玩，一群朋友见到陈百强皮肤这么好，就一直赞他，问他是不是化妆。陈百强很自信地说我不化妆，结果在旁张国荣二话不说，一手向陈百强脸上一画，然后将手指餐布上面一拉，一条粉痕即刻呈现餐布上。张国荣还很得意洋洋对住陈百强说，哪里没有。就这样两兄弟就此决裂，两人拍《圣诞快乐》时，他们不约而同说了几乎同一句话，你可以找他拍这套戏，但不得同场或者见到对方，总之有你没我。事业不畅的同时，陈百强的感情经历也是很不顺利，这辈子唯一深爱过的女人就是翁静晶，两人因电影《喝彩》相识，陈百强对其一片倾心，陈还写了首涟漪送给她，可是最终翁静晶嫁给了刘家良，让陈百强心灰意冷。陈百强很内向，处女座的他非常追求完美，总是高标准的要求自己，虽然遇到挫折的时候，很多朋友梅艳芳、钟楚红、周润发等经常开导他，可是仍不能解开他的心魔，他只有以醉方休，借酒消愁，更是要吃安眠药才能消除烦躁的心情入睡。1992年某日，陈百强在住所昏迷，
随即被送到医院抢救。医院那边的消息得知，他的昏迷是因为服用了过量的药物，并用大量的酒送服导致中毒。陈百强这一睡就睡了17个月，在1993年10月25日因脑衰竭而死亡，年仅35岁。张国荣在他昏迷不醒的时候也去医院看过他，只是非常低调，而且不允许任何人拍照。在床边看了昏迷的陈百强1个多小时，嘴里一直念叨住醒醒啊。在陈百强的葬礼上，香港各界人士无不悲痛，翁静晶只身出席，跟陈百强父亲的父亲相拥而泣，在场人士无不感动，周润发、梅艳芳等圈中好友为其扶灵。陈百强去世多年，他的墓碑面前仍然多是鲜花，歌迷对他的爱一直都未曾改变。情谊已失去，恩爱都失去，我却为何偏偏喜欢你，偏偏喜欢你，一代歌神陈百强。